全台疫苗覆盖率提高，不少民众符合接种第2剂资格。虽然还没开放混打，各地却传出有人偷偷闯关，想要接种不同厂牌药剂。不过，混打疫苗已经成为国际趋势，国内也在进行 AZ 混打莫德纳的临床试验。但是，到底哪些厂牌混打效果最好？张尚存也做出最新说明。经过沟通讨论，大家也说，没错，那时候我们只看到 AZ 加上 BNT A 加 B 这样的一个混打模式，比 A 加 A 确实是它的免疫反应来得更好、更理想。先前传出不少人接种 AZ 疫苗产生不良反应，就怕民众对于厂牌有迷思。林依然呼吁有疫苗就打，接种 AZ 疫苗引发血栓的几率只有10万分之1，远远低于罕病定义，千万不要执着于特定厂牌。就是希望符合资格的民众赶快预约接种疫苗，早点注射才能有效提升免疫力，让病毒没有机会入侵。